救护人员赶到现场，紧急将人抬上担架送医抢救。因为失足跌落水阵，被发现已经没了生命迹象。而会发生意外的原因，疑似就是透早要起到去倒厨余，倒厨余才摔落去，从这边倒跌倒下，因为头这边有伤口，可能是撞到那个水泥脚吧。20号早上7点多，在花莲玉里镇高寮，56岁李姓妇人从店里返回住家喂狗，疑似站在这边要倒厨余，不小心掉下去。54岁丈夫联络不到太太，赶紧拉下铁门，生意不做了，冲回家找人。骑车沿路寻找，发现太太就倒卧在水圳下有50公尺的地方。卧室大概在这个地方。紧急送医后11点多宣告不治。据了解，他们夫妻档在当地一起经营牛排馆，两人分工合作，一大早丈夫就到店里煮酱料，太太则是要回去拿面跟猪肉。当丈夫回家时，发现明明早该回家的时间却不见踪影，觉得怪怪的，才出去找人，结果却目睹跌落水圳的爱妻。在店门口贴上有事店修见谅短短一行字，如今一起打拼的太太再也回不来了。警方到场没有发现任何的打斗痕迹或是可疑物品，已经移请地检署相验。台北县高雄延伸分网四川花莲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